嗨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讲的是快速制作怀旧照片。有时候想做一张拥有怀旧又不失设计感的照片，该怎么制作？我们可以利用色彩平衡去做调整。让照片呈现黄色。但如果今天你对色彩平衡不熟悉，就有可能调不出你要的颜色。所以我们可以利用另一种方式，快速的调出你要的颜色。先新增一个图层，然后使用填满功能，选择黄色或橘色，选择50%。然后我们再利用涂层混合选择覆盖。如果觉得颜色太深，可以调整不透明度，调整到你要的。到这里，一张怀旧的照片算是完成了。如果想要让这张照片更有感觉、更有张力，我们再新增一个涂层，一样利用填满功能填满黑色。涂层混合模式选择差异化，在涂层点两下跳出涂层样式，然后选择渐层覆盖，在这个地方透明度调整到零。样式选择放射性，调整缩放可以调整渐层的扩张度，调整不透明度可以调整渐层的能见度。然后选择反转，调整到你要的感觉之后，按下确定，一张怀旧的照片就完成了。第一次使用填满功能，不知道不透明度该输入多少。如果你颜色想要淡一点，可以选择30%就好。要是颜色不到你想要的，可以再填满一次。这个技巧可以运用在其他你想要表现的照片上，你也可以选择其他颜色。整张照片就会呈现不同的感觉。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就麻烦帮我按个赞，分享给更多需要的人，也记得按下订阅键，才不会漏掉任何一堂课哦。